我哋要停牌，停天国际停牌。有消息话有大财团想收购啊！听日一开始就帮我入廿手啦。记得睇清楚收购文件，尤其是系附带条件，先至好决定啊！攞唔到足够嘅股份，收购唔成事啊！收购建议可以带有附带条件，如果符合唔到，收购就唔会进行。以上资料由证监会提供。